刚刚大家所看到的就是位于内蒙古巴彦淖尔市的甘旗毛都口岸。最近，我国首条跨境无人运输通道在这儿全线贯通了。刚才短片里大家看到了一些车啊，这些车就是无人驾驶的自动导向车，也就是 AGV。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详细介绍一下什么是 AGV。不同于普通的车辆，这些 AGV 呢没有驾驶室，它只有一个载物的平台。我们看到平台上放着两个集装箱。他们每天会往返于横跨中国和蒙古国的封闭道路，这条路的全长是6.19公里，途经中蒙两国口岸，内设了海关和边检查站的各种通道。那出关进关一般都会采取这种通过式查验，全程都不用停车。那今天我们的时空观察就一起来聚焦这条横跨了中蒙两国的无人运输通道。可能很多人会非常的好奇哈，这种无人运输跨境通关是怎么样进行的呀？这种无人化的跨境通关有什么样的优势？在未来能不能进一步推广啊？会不会影响我们的跨境运输行业未来的变化呢？接下来我们就带着这些问题来走进时空观察。首先，我们先跟随记者到现场来看看，咱们亲身的来感受一下 AGV 是怎么工作的。甘旗毛都 AGV 跨境专用通道是由当地口岸管委会建成全程使用围栏和铁闸门封闭的二进二出通道，内设海关和边检查验通道、人工查验区和处置留置区，沿途架设了多个高清摄像头，通道两端也都接入中蒙两国海关监管园区。 AGV 始终在全封闭受监管的区域内作业，目前中蒙两国各30台 AGV 行驶在这条专用通道内，正常情况下单车循环仅需约50分钟，单日的最高记录能够达到400余趟，进口量可达20000多吨。小心翼翼地穿梭在其中，首先感知的是高度的智能化。那么这些 AGV 在通道当中啊，也并非是盲目的行驶，而是通过它的导航系统、定位系统，可以有效地感知周围的环境。那么这个导航系统是如何让 AGV 在通道当中有序的来回往返呢？其实秘密就藏在这个地面之下。其实 AGV 运行的秘密就藏在地下。我们在这条长度6公里的路上埋设了6000个磁钉，这些磁钉呢不用供电，无需联网，然后它呢会给车辆提供一个电磁感应的坐标信息，我们通过系统把这些坐标串成一张运行地图，从而实现对 AGV 车辆的引导作用，这样 AGV 就可以在固定的路径上实现自动化的行驶。这条 AGV 行走的通道北起蒙古国噶舒苏海图口岸数字化集装箱港，南至我国甘旗毛都口岸 AGV 智能通关及集装箱监管场所，全长6.19公里，双向4车道，每4米铺设一个磁钉，总共6000枚磁钉。一旦车辆进入作业区，车载天线不断地读取定位磁钉发送的坐标信号，引导 AGV 通过最安全的路线抵达货物集散场，其定位精度可以达到3毫米。此外 ，AGV 车辆还安装了激光传感器辅助车辆行驶。这就是安装在 AGV 车辆前后的激光传感器，那么通过它就可以形成一个大约6.5米半径扇形的这样的一个安全区域。那如果像是有这个突然闯入到它的行驶路径当中啊，即便全速行驶大约25公里的这个 AGV 车辆，也可以在1.5米之内完成制动。这里是 AGV 车辆的监控中心，大屏幕上实时显示着 AGV 无人搬运车的运行轨迹和货物运输情况。工作人员在这里对车辆进行调度，一旦车辆出现故障，这里会第一时间收到消息。车辆故障后，我们在后台的系统上会第一时间收到消息，并且发出警示。同时，系统上代表 AGV 车辆的图标也会实时的变成红色。我们的工作人员呢，在收到警示之后，会立即研判车辆状态和现场环境，从而决定车辆下一步的调度方式，保障这个通道内的故障可以快速的清除掉，然后确保 AGV 整条线路畅通无阻。刚刚我们了解到了 AGV 是如何运行的，我们发现它的效率流程都是非常丝滑的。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详细了解一下这条路。甘旗毛都口岸呢，是位于内蒙古巴彦淖尔市的乌拉特中旗，毗邻蒙古国南戈壁省。那它是对于蒙古国进口矿产品最大的一个陆上走廊，货物量超过了内蒙古14个沿边口岸过货总量的1/3，每天有大量的货物通过这儿进出国门。
但怎么样提高这儿的通关效率，其实是当地一直在思考的问题。那目前呢，这里的人工货物通道和无人运输通道已经并行开放了。此前我们看到，通过优化查验的流程，人工货物通道的验核时间已经被压缩到了5到10分钟就可以完成了。那么跨境的 AGV 的使用，在这样的基础上会怎么样进一步的来提升这种通关的效率，我们继续来往下看。提到跨境运输，您会想到什么？是入关的海关手续核验，还是边检部门的货物检查？那么我现在的位置啊，是在内蒙古甘旗毛都口岸的人工货运通道，这里的入境货车仅仅需要5到10分钟就完成了全部的核验手续。那么随着如今强大的后台程序啊，让核验变得越来越快捷。不过 AGV 通道或许会更快。 AGV 通道及海关核辐射监测、喷淋、卡口验放整合成一体，所有车辆进入 AGV 通道后，海关是不需要人工值守的，完全需要后台电脑控制自动放行。所有车辆进入我们卡口，如果是核对成功，数据没有问题的，30秒内自动放行。已经到了读秒的时代了。对，那如果有问题的话，可能这个时间会相对来说会长很多吗？如果有问题的，系统会把这个车辆直接引入我们的 FAST6000， 也就是 H986 机检查验平台，也是通过后台对这个车辆进行的机检，机检判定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也是自动放行，有问题才转过人工去查验。在中蒙边境线上，装满货物的 AGV 无人驾驶车排队入境甘旗毛都口岸，沿着指定路线自动引导，有序通关，整个流程高效快捷，有条不紊。每辆 AGV 车辆进入国内都需要经过线阵式扫描设备的查验，这个设备具备车牌集装箱识别功能，对 AGV 车辆顶部、底部两侧瞬时抓拍、实时扫描，对车辆实现了无死角监控。我们看到我们的龙门架上面一共设有7个摄像头，车辆在通过的时候完全无需停留，它会从7个不同的角度对车辆进行实时的扫描，后台会形成一共16兆的高清图片，对我们的车辆进行一个后台的智能查验，也就是说对车辆进行一个外科式的检查。我们的查验手段也从过去的铁脚板的人工登临检查，到现在的自动化智能化的查验，极大提高了我们民警的查验效率。一旦出现与备案照片不同的情况，后台就会进行标注，边检部门再进行相应的排查工作，最大限度确保了入境的 AGV 车辆实现智能卡口放行、非侵入式机检查验、风险判断全流程自动化，无需人工介入。一台 AGV 无人驾驶车的通关效率约是一辆全年运行的普通双挂车的6.4倍，相较于以往的人工通关查验模式，节省警力4到8人，效率更高，成本更低，智能化应用水平也更高，提升了能源运输的通关量。目前呢，内蒙古多个口岸其实都在推进 AGV 无人跨境运输项目，除了刚刚我们看到的甘旗毛都，像测客口岸也已经形成了无人跨境运输的模式。现在无人跨境运输的发展势头非常的强劲。我们看到二连浩特公路口岸这边的无人驾驶的智慧物流项目呢，已经引入了社会资本，现在完成了车辆的调试运行，正在持续的推进着 AGV 自动驾驶调试。接下来 AGV 无人跨境运输模式到底会不会进行大规模的推广啊？将会如何来影响我们的跨境运输呢？带着这样的问题，我们特别请教了内蒙古自治区交通运输厅运输服务处的处长郭颖，我们来听一下他的介绍。我们探索将国内港口已有的自动导引车 AGV 引入到公路口岸跨境运输模式，在口岸管理、交通、海关、移民等相关部门和地方政府的共同努力下，2022年7月份在甘旗毛都口岸率先开展试点，2023年增加测客口岸试点。从目前运行情况看 ，AGV 单车可以承载2个35吨标准集装箱，时速最高可达25公里，一台 AGV 工作效率约是双挂汽车的6.4倍，是普通6轴货车的20余倍。同时，大宗货物由散装运输改为集装箱运输，可以有效降低运输过程中粉尘对环境的污染。因为是无人自动驾驶，相较以往的人工通关，效率更高，成本更低，运量更大。今年上半年，两个口岸已完成货运量230万吨，全年力争完成600万吨。可以说 AGV 是公路口岸传统运输模式的重要补充和有益探索。满东拉口岸
目前正在推进该模式的应用，力争年内开展试运行。阿日哈沙特和朱恩嘎达布齐口岸也在积极筹备开展试点，下一步我们将认真总结经验，在具备条件的口岸进一步扩大应用范围。